暑假旅行第2站，我们离开了永靖，但是我们还要在宁夏，因为我想带他去竹子沟，还有一个鹿场，那个离永靖有一点远，所以今天我们要去一个康乐县住下来。你听这名字多好，健康快乐康乐县。我们即将要走这个山路，刷72拐，36弯。OK， 我们已经到康乐县了，先把它摁着，把暑假作业写完。而且这个酒店它的早餐券直接就是牛肉面。牛肉面、鸡蛋、小菜。现在我们准备出发去竹子沟，但是今天天气很不好，非常阴，而且还有一点点沙尘暴的感觉。但是我看天气预报，明天、后天、大后天全部都有雨。前方路段限速30。所以我就先过去看一下吧。竹子沟真的是挺漂亮的，如果要是晴天、蓝天、白云的话，一定非常美。这边有牛，然后他们还在烧烤。原来这个景区是可以烧烤的呀，而且这还是明火。他们有没有吃牛肉串？这个牛肉就在旁边看着。自由的奔跑，你就使劲跑！对对对对。哎呦，不行，我跟不上你。哇，真的这一片草原，纯纯的就是人与自然和谐相处。有羊，哎呀，有马，哇塞，好快呀！然后上面还有烧烤，然后那还有一个摩托车，就是啥都能看到。然后那一片是牛，这一片还有玩水枪的，这还有骑摩托的。还有那边那个绿色的那一片，那还是个儿童乐园。觉得竹子沟还是挺值得的，你只需要交一个10块钱的停车钱就行。里面有摆渡车，5块钱单程，也可以不坐。那里面全部都是大草原，你散步就可以啊。里面有散养的牛啊、羊啊，还有草原啊、流水啊，还有一些玩的，就挺好的。我今天来天气还不好呢，还是阴天。如果要是晴天、蓝天白云的话，一定会非常的美，我觉得挺不错的。天气依然不好呀，而且早上也下了很多的雨，所以去不了小鹿场了。我就带我儿子去一个古生物博物馆，在河正，距离我们大概60公里。两边的小黄花还挺漂亮。这个博物馆是免费的，只需要用身份证换一个参观券就可以。这个博物馆也没啥人，我总是能找到这么小众又好玩的地方。哇，这是个头是吗？哇塞，这个像头由小到大。吓我一跳！哎呀，全是羊脑袋。这是一个锯齿象的门齿，哇，好长！看，我现在进入了一个彩陶之乡马家窑，旁边全部都是陶器。然后进村的大门口就写着“世界的马家窑”，能不能看到？旁边全是陶罐，而且整个这一边的房子都是这种红色的砖窑红。远古堆村神奇鹿场到了，你好，哎，我摸一下，哎呦，好漂亮呀！你别那个，你别让他看着这个，你把你把它，对，你把它藏起来。啊，它长得真好看。我没吃的。没了，吃完了。
漫山遍野的都是小路。今天的天气还不是很好呢，如果要是蓝天白云，可以走到那上面。这个绝对就是最近距离的，路都追着你跑，根本不像有一些地方就是给你拦一个栏杆，你只能在外面看。你想怎么摸怎么摸，而且一个人只需要10块钱。哇，真的，它的毛好顺呀。